近年来，槟城国际机场经常被诟病空间拥挤，根本容纳不了庞大的客流量。交通部长陆兆福如今指出，内阁上星期已经批准扩建槟城国际机场，预计耗资超过10亿令吉，扩建工程有望在今年启动，并在4年后竣工。陆兆福透露，大马机场控股有限公司将全权负责招标程序以及筹措资金，实际的数额要等待招标程序结束后才能确定。另外，陆兆福也提到了航空公司征收碳税的课题。他表示，亚航已经提出申请，交通部原则上批准征收碳税特别费用，但是他也强调会尽量降低费用，避免人们因为高额碳税而减少搭乘飞机。